家好，欢迎来到玩具一起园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了很多精灵宝可梦的盒玩，都有哪一些呢？这两袋先看红色的，是精灵宝可梦的不倒翁玩具，有10个种类，会抽到哪一个呢？哎，是伊布，这里面还有一颗口香糖。绿色的这一袋也有10个种类，能不能抽到皮卡丘呢？哦，不是呢，这个是谁呢？也有一颗口香糖。我们先看伊布，尾巴也给画出来了，长得很可爱呢。这只是鸟类的宝可梦，有绿色的尾巴，胸前还有2片绿叶，它是木木枭。我们来试玩一下。让它们旋转起来。再看这个皮卡丘的盒玩，有6个种类。我们的是2号的，你们喜欢哪一个呢？拆出来看一下，有一颗口香糖，这只是雌性的皮卡丘，身体摸起来绒绒的，大大的会放电的尾巴，耳朵上还带了一圈花呢。哇哦，太萌了！身体胖胖的，张开双手好像在求抱抱呢。贝嘎贝嘎，快点抱抱我！哈哈，贝嘎。这一盒是皮卡丘的小挂链，有5个种类，还有火伊布。最后2个是什么属性的伊布呢？每一盒都有一颗口香糖。他坐在精灵球上，哇哦，他这个姿势好萌呀！用双手托着下巴，眨着眼睛，贝嘎贝嘎，可以把它挂在包包上，或者做钥匙扣。这2只皮卡丘的姿势还有表情都很像呢。贝嘎贝嘎。这个盒玩里面又是什么玩具呢？一共有8个种类。最下面的3个都叫什么名字呢？知道的欢迎给我留言哦。这盒是皮卡丘，口香糖。第2盒是一只粉色的宝可梦。第3盒的看起来是一只小鳄鱼。蓝色的身体。好的，我们先看皮卡丘，它抱着小智的帽子，看起来也是萌萌的。它们都可以套在手指上玩。贝嘎。哈哈，这个小家伙身体胖胖的，粉粉的，身上还有一个口袋，里面装了一个鸡蛋呢。这只宝可梦是吉利蛋，超可爱的。好啦，最后一只小鳄鱼造型的宝可梦，它的下颚非常的发达，很喜欢咬东西呢。大家知道它的名字吗？那这3个手指玩具，你们喜欢哪一个呢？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宝可梦玩具，喜欢我们记得点赞并订阅哦。